雍尼双姝，一个温婉端庄，一个奔放豪烈。嗯，看你们还敢瞧不起我们姑娘家吗？看你也不像温婉端庄的那样，果然名不虚传。不过才见了一面而已，竟念念不忘。你们雍尼王子都像你这么泼辣吗？诸位王子当中，程旭最堪重任。主帅已死，尔等还不速速投降？中原大地已经四分五裂多年，你有没有信心收复雍里？我和三哥虽然不是一个母妃生的，但是从小到大我们就如亲兄弟。九弟，你别怕，三哥会照顾你。我会在军中磨砺自己，我要成为你心目中的大英雄。赢在我在，此役我定与兄弟们同生共死。我萧承睿就是将这中原统一的那个帝王。我不是不肯嫁给王上，而是除了一个人，我谁都不敬。这是我为程旭绣的金文，我希望他带兵打仗，一切都能平平安安的。我只想让你知道，你不是一个人，我一直都在。你心心念念的贺兰明玉，从今天晚上起，你就要叫他王嫂了。能与我生死相依，不离不弃之，只有程旭。还请陛下罢黜臣妾的妃位。这个世界上，只有你这个傻瓜才会愿意为我父母过身。我一定会努力的，去学着怎样做一个好父亲。大殿上的奴隶，除了你，任何人都不能做。誓保吾皇，不生一息。你灭了梁帝，一统了中原，为我大圣立下了千古功勋。你愿意跟我一起去江南，偏偏你说的最谢，走走你走过的路吧。弱水三千，朕只取一瓢饮。我要追随我爱人，不管他在天涯海角，我都会和他在一起。他对大圣之恩，朕不能忘；他对朕之恩，朕亦不能忘。此后，大圣再无摄政王，只有开一人皇帝。